博大深邃，一定是沉默的。比如浩瀚无垠的宇宙，中医是沉默的。中医的纲领《黄帝内经》是沉默的。似乎没有谁会注意到，以《黄帝内经》为纲领的中医，对于我们这个民族意味着什么。如果我们提出一个问题，没有中医，中华民族能否自信地走过几千年的岁月？或许我们沉默了。上个世纪初，大概是西方物理学界最激动、最不安分的年代，昂然屹立了近300年的经典物理学大厦竟然开始摇摇欲坠。法拉第、麦克斯韦、爱因斯坦、波尔、海森伯等一批物理学泰斗，用最先进、最精密的科学实验，将牛顿的空间容器连同那条绝对流动的时间链一起打得粉碎。一个对西方来说极为新颖的思想，以叛逆者的姿态宣布了这样一个结论：我们的物质世界不是牛顿所描绘的机械的世界，它是一个相互联系、相互作用、不可分割的整体。用天文学家弗雷德·霍伊尔的话来讲，就是我们的日常经验，甚至在最小的细节上，都是与宇宙的大尺度性质密切联系在一起的，以致根本不可能设想这两者可以分离。浏览这段文字，我们油然泛起一种近乎亲切的感觉，似乎我们非常熟悉，在儿歌里，在神话里，在悠悠几千年的历史中。突然我们惊讶了，作为当代物理学两大支柱的相对论、量子论所得出的结论，竟然神奇地与中国最古老的哲学思想不谋而合。这个思想相当完善地体现在2500年前的一部著作中，这部著作便是《黄帝内经》。中医药学是我国医学科学的特色，也是我国优秀文化的重要组成部分，不仅为中华文明的发展做出了重要贡献，而且对世界文明的进步产生了积极影响。公元753年秋天的一个夜晚，月色迷蒙，夜风微寒，一行僧人离开扬州龙兴寺，匆匆朝江边赶去。这个秋夜长江边上的脚步，给中日文化交流史重重画上了一笔。从此，中日两国人民世代不忘这个历史事件的核心人物——鉴真大和尚。鉴真大和尚是唐代著名高僧，为了东渡日本弘扬佛法，在此之前已经历了5次渡海失败，历时整整12年。这次悄悄离开扬州，是他第6次东渡的开始，第6次面对无边无际惊涛骇浪。这一年他66岁，并且双目失明。鉴真顺长江而下，到达江苏常熟路苑镇。
然后由此扬帆出海。公元753年农历11月21日，鉴真抵达阿尔奈波岛，即今天的日本冲绳岛，再由冲绳出发，经种子岛、屋久岛，于12月20日抵达萨摩国阿多郡休息浦，即今天的日本鹿儿岛川边郡。至此，鉴真大师东渡日本的宏愿终于实现，12年的辛酸苦辣也圆满地画上句号。茫茫大海永远记下了大师的坚韧，大师的百折不挠。到达日本的时间是公元753年农历12月20号，受到了日本的这个天皇非常热烈的、规模非常盛大的欢迎啊。因此日本呢，都是臣民都知道了中国来一个大僧、高僧啊，十分的欢迎。这个鉴真和尚到达日本以后啊，他带去了呢有佛经啊，佛家的经典，有儒家的经典，有佛教的法器，还有中药，那么呢还有医书。钱老说，其中最重要的是杨尚善注释的《黄帝内经·太素》。日本政三次把《太素》作为国宝级文物，现在可以看看它这个国宝级的文物的图片。国宝《黄帝内经·太素》，这是《太素》卷子本。鉴真大师曾经担任这里的住持，1200多个春秋流逝了，大师的精神不灭，中日人民的友谊仍在这里延续。我觉得带着一些什么东西？这里这里佛教这个这经典著作，这里中学，同时呢，那生活上面啊，关于这个我们中国豆制品啊，这个加工，这个豆腐啊、布衣啊，或者干的这些东西，也是我们自己从。日本天皇发布了一个命令，让日本的所有的针灸医生和内科医生必须认真地学习《黄帝内经·太素》。北宋时期，朝廷在宰相韩琦的建议下设立校正医书局，校订整理历代医书，但是《黄帝内经·灵枢》部分却因为残缺权无法进入校正范围。直至北宋元佑年间，高丽国使者携带全制《黄帝内经·灵枢》进献北宋朝廷，想以此启焕中国历代史和册府原规等典籍。对此，礼部尚书大文豪苏轼奏本，极论其不可。苏东坡连上了5个奏折，真的不同意改。后来通过礼部的研究，说是我们现在呢，还是交换了吧。因此呢，苏东坡这个5个奏折没起作用。这样的话呢，在1093年，中国才有全本的灵枢经。多亏宋哲宗皇帝没有采纳苏轼的意见，照搬高丽所献《黄帝真经》与天下，今天我们才可以一睹灵枢的全貌。《黄帝内经》是部什么书？为何如此重大，以致日本国视其为国宝，而高丽国有足够的信心以此换取王朝的治国大法？为了得知人们对《黄帝内经》的了解程度，我们分别在北京、上海、广州、成都、郑州、太原、西安等城市进行了街头采访。知道《黄帝内经》吗？老师，《黄帝内经》搞不清楚，搞不清楚哈。请问您知道《黄帝内经》这本书吗？哟，对不起，我不知道。不知道。哎，不知道。
这我不太清楚，谢谢啊。那不知道。您听说过《黄帝内经》这部书吗？没有。没有。我们对于这次采访进行了统计，我不清楚，不知道的占75%。哎呀，黄帝内经啊，什么黄帝内经？外在成经。你知道那个黄帝内经吗？知道。黄帝内经你是通过什么途径才？通过宣传广告。宣传广告，那么你知道那个黄帝内经的内容你知道是？就是普通大脑那个脑白金嘛。不是的，那是我错了啊。请问你们听说过黄帝内经这部书吗？说过，具体内容没看过。就是您知道那个我们中国一部那个《黄帝内经》这部书吗？听说过，听说过啊。知道它是一部什么样的书？它主要是治病的嘛，治病《黄帝内经》。知道或听说过的占25%。治病方面的吧。我们对中国人民大学、上海复旦大学、山西大学等大学非中医专业的部分学生进行了采访，结果是知道与不知道者各占一半。你知道那个《黄帝内经》这本书吗？不知道。你知道，不过没看过。这是一本什么样的书，你知道吗？听说过吧，不过具体的不太清楚。是人大的学生吗？对。学什么专业的？统计学。统计学，知道《黄帝内经》这本书吗？什么？《黄帝内经》这本书知道吗？啊，知道。知道。啊。你通过什么途径知道的？过去学会啊，听说过。看过吗？没有。《黄帝内经》这本书你知道吗？哎呦，不太清楚。知道，好。《黄帝内经》啊，知道。这是一本什么样的书，你知道吗？反正是很久很久以前写的吧。是一本什么样的书呢？讲身体里面的那个吧。是医学吗？这个它里面主要是写的些什么东西？是不是什么中草药之类的？您知道这部书对我们中国的民族文化起到了一种什么样的作用吗？应该是保存了一种我们中国的传统的文化，因为中医是我们中华民族所特有的，是外国人所没有的。这种文化的保留，对于我们民族来说，应该是一份很好的遗产，是我们值得我们后人去学习的。那么《黄帝内经》到底是部什么书？对我们民族来说，它又意味着什么？我们在全国范围内采访了一批著名专家。黄帝内经呢，它在中国医学发展史上是一个，可以说是一个划时代的著作。中医内经这个书并不是讲治病，不是医学，现在人家总结出来中医不是现在讲的什么医学院讲的医学，它是讲人怎么长寿，它是研究人怎么长寿，怎么长寿，怎么不得病，这么一种学问。它有两个地带，一个地带是中医学的一个基础理论的构架的一个最早的一本著作。第二个，他在中国哲学史上是有一个一席之地的。《黄帝内经》呢，你看现在是已经2000多年了，但是呢，他这个理论呢，到现在我们还是在应用。所以中医呢，所以能够这么历几千年而不衰，而且呢，越来越为世界人民所接受。这个主要呢，因为他不但有丰富的经验，更重要的是有理论，而且这个理论呢是理论的体系，这个理论体系呢跟现代医学呢是两个完全不同，他们在立场、观点、思想方法、思维这种种方面的都不相同。中医学是中国传统文化这个保存最全面的这一个遗产，它和中国人的这个心理啊，中国人性格，中国人的文化积淀是密切相关。中医学呢，实际上是未来科学发展的一个方向。随着自然科学的发展呢，将来呢，未来科学的思路呢，肯定要吸取东方的东西。因为现在呢，自然科学在长，兴起，
妇女等等一系列重大问题上呢都没有突破，所以呢也在想从东方吸取这个营养，然后呢进行新的科学革命。所以说如果我们能够保存自己发展自己，这个就会在这未来科学中呢取得自己的地位。以《黄帝内经》为指导的中医学，支撑了这个人口众多的文化大国2500多年的医疗和保健，为中华民族的繁衍做出了巨大贡献，并且至今仍发挥其纲领作用。刘炳凡先生在其著作《黄帝内经·临证指要》一书中说道，中医学说的系统和整体观是依靠阴阳五行哲学体系构筑起来的，它创造了世界学术史上两个奇迹：一，脱离自然科学总趋势的轨道，而仅仅依靠以阴阳五行为特征的自然哲学和经验的积累，迄今还能够表现出强大的生命力；二，投入极小，居然为一个12亿人的文化大国的生保健做出了令人叹服的贡献。从某种意义上说，当代世界医学的发展方向几乎是向古老的《黄帝内经》回归，这里有着深刻的现实原因。在《黄帝内经》的指导下，今天的中医面对当代社会出现的癌症、艾滋病、心脑血管疾病，特别是在高发病、疑难病等病症的治疗和康复中，发挥了令人难以置信的巨大作用。1月7号，我们是收治了，我们医院也是广州市第一例的那个非典病人，那个姓黄的那个先生。1月24号我就开始发烧了，一量体温就是38度。张秋莹，就是我的学生的老婆，叶欣是二沙岛的护长，她是大德路的护长，两个都是在最前线的，有两个都病倒了。我带他去查房嘛，那个徒弟啊，我说你赶紧回去，所有需要停掉，然后用上中药。我那天晚上大概是5点多钟开始发烧，那么那天晚上7点多钟呢，就医生就给我开了中药，我就包了，然后我喝了。那么那天晚上大概到了10点多吧，那我们院长来看我说已经开始慢慢在退了。那么我从病倒那一天开始，我就是一直在坚持吃中药。那么从我1月24号发病到12号的话，大概就是不到20天的时间，肺炎炎症已经是基本上吸收了。我们这个治疗又便宜，你看我们附属医院最贵的一个病人才5000块。我2月12号2月中旬我就上班了，那么那时候才真正开始抗击非典。就是当时还没有，就是从西医的角度还没有查出它是什么病毒的时候，就是中医参与治疗非典呢，就是中医的它的依据是什么？中医治疗这种病啊，大的范围叫做外感病，张仲景我们叫医中圣人呢、啊。那么他那个年代呢，他就是和这个瘟疫流行做斗争，所以他就把他的研究成果呢就写成《伤寒论》。中医治疗这个传染病啊，已经1700年前就有很大的成就了。中医是天人相应学说嘛，就把人呢放在那个地球玉秀一起来观察它，这个气候环境和致病物质和人体，那我们是最重视是人体。所以我们这个理论指导上面呢，去治病呢，我们首先要治人。所以我们治疗呢，不是杀灭这个病邪，而是呢去赶走的，这就是我们治这些病的重点。我们就掌握了几千年来这种各种各样的病邪到了我人体里边所发生的规律，所以我不管它那个杀死如何变，不怕，我主要目标不放在哪里，我主要目标放在我们人体上面。中医有一句话叫做正气内存，邪不可犯。钟南山那个夫妻病研究所
收治的病人呢是88例，死亡嘛10例，前朝中医没有上去，后来就中医上马了，中医介入，71例死亡只有1例，这就说明了中医的疗效了。因为原来呢他就请中医去会诊的，后来的不是了，5个中医科的5个都去他那里去参与查房了，等于是他那里的战斗的主力了。那么就说医护人员的预防吃中药啊，就吃中药预防，就靠吃中药，所以不是要靠那个多少层隔离衣啊，中医可以用吃中药来增强身体的抵抗力。我们很潇洒，吃了这个预防药，我们戴个口罩就算了。我们第一副是验零死亡，医生嘛零感染了，是吧？那个刘世昌比我还老2岁，89岁，他去会诊了。国际卫生组织都说，啊，中医的治疗很奇妙，值得推广。钱学森先生说，中医的理论和实践，我们真正理解了、总结了以后，要影响整个现代科学技术，要引起科学革命。《黄帝内经·天人学说》的出发点认为，医学研究的对象是人的生命。《黄帝内经》详尽的、全方位的考察了人，考察了人与天的关系，以医学、天文学、气象学、地理学、心理学、生物学、乐理学等学科的材料，论证并丰富了天人关系理论，可谓全息的大生态医学理论。《黄帝内经》是以黄帝与岐伯等医臣对话的方式写成的，它与我们每一个生命个体密切相关。如果我们想了解中华民族文化的核心机密，并且在这个过程中感受我们祖先那令人惊叹的智慧，从而发现真正的健康长寿之道，那么请捧起这部神奇的巨著吧。我们摄制组将充当向导，和观众一起沿着《黄帝内经》这条古老而又神奇的精神之路做一次漫步。不过面对《黄帝内经》，面对这部对我们民族的繁衍做出了巨大贡献的巨著，面对这个至今仍在继续指导中医实践的理论大纲，我们的心态显然不会轻松。为此，我们试图建构一个叙述模式，这个模式将使我们自由地出入历史与今天的不同时空，并能够使我们顺利地通达我们所期望的彼岸。